每天都有一段大雨后的惊喜，上天也舍不得从早到晚都下雨刮风啊。白天太热，所以把最美的晚霞留给这吹着凉风的黄昏和清澈的蓝天空气。真的好美，美到没有语言，真的是语言贫乏，怎么表达？美到没法画油画，因为每天大自然都给你画一幅带有变动的油画。看着云彩，看着飞机，走动的是云彩，飞动的是来来往往的人的故事。看见飞机了吗？起起落落，把快乐搬来，再把回忆带走，让多少人执迷于冲绳。我这个镜头没有带滤镜，录下的都是真实的颜色。就是喜欢这一刻。赤橙黄绿青蓝紫，什么颜色都给你配齐了。这眼底下是绿绿的大草地，然后粉秃秃的大海的颜色，再加上这彩色的天空。看云走得多快，你盯着这朵云就知道它是走得很快的。能看到吗？祝平安，祝健康，祝顺利。再见，又一天要结束了，希望明天是一个更好的日子，也希望台风早早过去，更希望9号的台风不要引起
灾难，只是为干旱地区带来大雨，让土地滋润，让鲜花容易盛开。